姑娘。白天还满院子的其乐融融，没想到到了现在，唉，万不曾想到曾一起同窗的师兄弟能做出如此下作，如此有辱门楣之事。不过姑娘，你也不必伤心难过，定要好好吃饭，好好休息，你要在此住多久都行，直到你休养好精神，不必为了这种人而伤心难过。姑娘，在下还有要事，先行告辞。我觉得我就不应该来。你早听本座的便无事了，本座下意识可让他做一个富贵安康之人，可是下意识的他就不是这一世的他了。有长进。明主，你就不能救救他吗？你还嫌死的人不够多吗？可是生杀大权不是都掌握在你手里吗？表妹，表妹，来，这鸡汤给你安神补心用的，怎么样？汤是不错，只可惜表哥喝不上了。是可惜了，但是按照律法，他可能当场就被打死了，还不是因为你也在场？毕竟你与他兄妹一场，我怎忍心呢？你这是何意呀？将他送官啊，不过是要他能得到公正的审判而已，也能了了你的念想。我的念想？那我便明说了，那穷小子根本就配不上你。你要是跟了我，你要什么我给你什么。他不配，你也不配。所以你陷害我表哥是为了把我留在你府上？陷害怎是陷害？难不成是我把那些寿礼财宝强塞给他不成？我从见你的第一眼便中意你了，我只是不愿让那个穷小子再拖累你罢了。这便是你陷害我表哥的理由？你别不识好歹。你在吓唬我吗？所以说这真是你所为了？是又怎么样，像他这种人本身就是这个世界上多余的，多他一个不多，少他一个不少，死了都没人心疼。你这种败类啊，满口仁义道德，还说他有辱先师圣人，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猪狗不如的畜生。对对对，猪狗不如的畜生，还是你懂得多。我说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别不识抬举，你就说你嫁不嫁。你这人如此普通，怎这般自信啊？这是你逼我的。去，乖乖躺出去，等生米煮成熟饭，我看你嫁不嫁。等一下，要不然等你死了再问我嫁不嫁。你